们生化委员昨天做了一个假动作，带了睡袋进来，然后国民党吓得要死。他们一直诅咒我。他们诅咒你啊，睡袋不行哦。刚才他听说很多国民党委员真的昨天晚上边被蚊子叮边诅咒我。但我都承担啊，我都承担。拍这个睡袋本人是这个，对，就是专门监视叶元之。早上我们已经研究了，就是睡袋跟腰部健康之关联性啊、哦，这个所以这个、民主睡袋，我真的觉得说今天国民党是不是真的是对于这个复议案的表决太没有信心，太没有把握，所以才这么心虚，所以可能压力真的很大，所以脑中真的很容易出现幻觉。然后被这样一个普通的睡袋哦，这真的是一个普通的睡袋，我要拿来靠腰的睡袋，就把他们吓成这样。我昨天其实就是带着这个睡袋，好，然后因为最近这个在立法院里面，其实有很多这个很紧绷的攻防，所以我最近真的腰不是非常好。这个等下坐在里面的时候，可以。靠个腰，可以靠腰，此靠腰非彼。我们很多委员的位置上，包含我们都有放一个靠枕，因为靠枕的话可能坐起来比较舒服。可是我没有办法想象，如果你的腰不舒服，放了一桶睡袋在那里，可以让你的腰更舒服。我也真的很意外哦，这个国民党是一个胸怀大志哦，立志反攻大陆的政党。居然会被一个睡袋就把蓝鸟吓成惊弓之鸟。如果真的很有效的话，我们以后也考虑也要买。好，但是如果说其实他整天也没有用这个靠腰的话，那不就证明了他在 XX 吗？等待许久。等一下，再降一点。黄国昌的身高的，好，这里是异常，这个周遭都是异常人员。那我昨天其实就是带着这个睡袋，好，然后因为最近这个在立法院里面。其实有很多这个很紧绷的攻防，所以我最近真的腰不是非常好，所以我就带了这个睡袋，然后放在我的自己座位的椅子上，那就是觉得说，哎，这个等下坐在里面的时候，可以靠个腰，好，可以靠腰，哦，此靠腰非彼靠腰，哦，好，那我就拿这个进去啊，然后顺便把这个我在一场座位里抽屉的几个。徽章给拿出来，我真的不知道鬼鬼祟祟在哪，这是众目睽睽，要怎么鬼鬼祟祟，我真的不知道，我只能说这个睡袋是无辜的，就是这个就是这么一个普普通通的睡袋，所以我也真的很意外哦，这个国民党是一个胸怀大志哦，立志反攻大陆的政党。居然会被一个睡袋就把蓝鸟吓成惊弓之鸟，这个我也是觉得非常的奇怪。那我真的觉得说，今天国民党是不是真的是对于这个复议案的表决太没有信心，太没有把握，所以才这么心虚，所以可能压力真的很大，所以脑中真的很容易出现幻觉。然后被这样一个普通的睡袋哦，这真的是一个普通的睡袋，我要拿来靠腰的睡袋，就把他们吓成这样。那我知道刚刚很多国民党的委员，或昨天晚上在这边轮班的时候，可能会被蚊子咬，然后我知道他们可能一直在诅咒我，但没关系，我都承担，好，我都承担，这个睡袋是无辜的，然后。那至于徐小新委员昨天一直说我要去睡主席台，我跟大家报告，昨天晚上我跟苏巧慧委员还有林楚英委员，我们一起到乐华夜市做街头宣讲，
那群众非常热情，所以我们真的很累，但非常充实。所以昨天我在我的家里的床上睡得非常的好，我一点都没有兴趣去睡主席台。我不像徐巧芯委员，非常热爱睡主席台。大家还记得他睡的那个姿势吗？这样这样，就睡到四脚朝天哦。啊，我其实真的睡不太出来这个姿势，但我知道他真的很喜欢那个位置，所以他可能觉得所有想靠近议场、想靠近主席台的人都想要跟他抢他那个睡在主席台的位置。但我真的一点兴趣都没有。我奉劝徐巧芯委员，你爱睡你就去睡，你要四脚朝天你就继续四脚朝天，我一点意见都没有。但不用动不动就要指控人家说是不是要睡主席台，我只是把我的睡袋放在我议场位置的椅子上，到底跟主席台有什么关系？还是你把我当主席？那你把韩国瑜放在哪里？就这么简单。一什么？都听不懂。一票一党什么？一党一票贵。这次投票，我想大家都知道，这次是记名投票。如果你有信心，根本就不用搞什么一党一票规，就按照立法院的议事规则来就可以了。我觉得现在状况是，国民党真的对于自己在国会扩权法案的这个论述跟道理太没有把握，太心虚，所以才一直怕跑票，所以才想用各种奇奇怪怪的方法要来控制自己党团的委员的投票的行为。但我们非常清楚，因为民进党在国会扩权法案，我们的论述很清楚，我们就是反对，我们告诉人民为什么我们清楚的反对，所以我们一点都不担心等一下进去就好好的走开大门走大路的把票投进去。我们对于结果我们是有信心的，所以不用像国民党这样。其实国民党这一段时间大家真的看出来，他们在国会扩权法案论述一路溃败，民心一路溃败。外面现在大家看到青鸟，社会自主的青鸟，对比国民党都要靠他们党部用游览车动员来的，不管叫做蓝鸟还是蓝鹰，当然这也是群众，我们都尊重。可是大家可以知道，这个社会动能跟社会的支持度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这现在才是变成国民党每天担心受怕最重要的原因。真的，一党一票贵，其实里面每个票贵，我想大家都可以投。你作为一个立法委员，就是正当的行使你的职权，表达你的主张，不用用这种这个怪里怪气的方法。要去控制自己的党员，通常想要这样自己去控制自己的党团委员，都代表你可能已经控制不住了。我想这其实没有怎么知道行政权的用意哈，在这三个委员会里面，大家看到这一次。总统府的三个委员会很重要的是开放更多的民间各方意见的参与，好，重点是开放更多民间意见一起到这个委员会里面来表达意见跟参与。这代表的事情是赖总统现在在各的重大施政上面都希望能够扩大跟社会对话最重要的本意，但是当然执行决策等行政院还是最重要的行政的最高单位，包括行政院也高度的参与在这些委员会里面，所以这并不是在指导什么。所以在这一次的这所谓三个委员会里面，大家我们把这个相关的重大施政向社会打开大门，让更多社会各界的代表能够进到委员会来里面充分讨论交流不同的意见，这是这一次我想赖总统三个委员会里面我觉得非常非常重要的意义，倒没有什么要去指导啊，倒是我觉得倒不是这样子的用意。是，但是因为大家都知道，其实青鸟的行动一直他们是自主的，所以我们不会上到他们的舞台。我们不像国民党，现在已经全部都是国民党党团在上面讲。我看今天早上还看到傅昆萁总召在监督那个椅子有没有排得整齐。我们想说，傅总召真的管得很细耶，哈。那
但是我们其实跟青鸟，我们当然青鸟是支持我们在国会里面反对这个扩权的法案，我们也许等一下会去跟他们打个招呼，然后彼此之间互相鼓励一下。那这代表是这个民进党团跟社会自主力量之间相互之间的尊重，也彼此之间的互相的支持。其实我想现在跟年轻人拉近距离最好的方法，就是你的施政是符合年轻人需要的，尤其是符合年轻人主张的民主价值。所以大家现在看到在外面的青鸟的朋友们，其实他们的年纪都非常的轻。我们把我们的施政，我们把我们的价值对焦对准，其实这是拉拢或者是跟年轻人靠近最好的方法，而这只是现在民进党我们正在做的事情。当然我们有很多像这样的小活动，其实也可以增加我们跟社会大众之间的互动，我觉得这都很好。但是我倒不觉得说某一个行动一定就是为了什么拉拢年轻人。我要再说一次，年轻人现在最在意的事情就是他们不希望有这样子一个破坏民主体制的国会扩权在眼前发生，而民进党现在就在全力阻止这件事情，我想这是符合现在年轻人的价值的。 OK，好，谢谢。等下会靠着啊。你就看这样子一个他，然后我就看到我拿一个在里面，然后所以傅昆萁就气急败坏的冲进来，然后我就想说，现在国民党是怎么了？你们还说反攻大陆？你们说反攻大陆？一个这样子的睡袋就可以把大家吓成这样，这个蒋公在上天之灵都，我不知道他会做什么感想。真是，我真的觉得国民党做任何事情哦，如果你有底气，就不用这样没胆。好，谢谢。他买一个。我。没有很大的兴趣跟他，我们要用一样的东西。他如果去买一个，我就会在想，我是不是要再去找另外一个？就是，他比较需要的应该是他喜欢把脚抬在墙壁上吧。他应该是不，这不是我说的，是他自己做的，所以他应该是比较，我不知道他是有没有那类的产品或者是什么之类的。但是他如果要买一个，我就会考虑，我是不是要换下一个？好。哦，这个，所以那民主睡袋是这样，民主睡袋哈，谢谢，谢谢委员。好啦，你们慢慢来，不急哈。我们今天就是难得这么优雅的走进议场，我们也是很开心，嗯，太好了。好，你们慢慢来，不急不急。因为呢，现在今天是礼拜五嘛，对不对？那礼拜五的话，我们的议程是9点到10点是国事论坛。所以据说他们大概8点半才会进来。那在国事论坛结束之后呢，才会开始放圈票处跟票轨，还有那些选票。那所以说呢，到底会不会有冲突，我们不知道。可是确实他们是可以不用这么早来，哦，以他们过去的这个行为模式来说，对，所以我们当然是希望能够很平和的进行这个复议案。那做一个文明人，不要再当半兽人。但是到底等一下会发生什么情况呢？我们也是这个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然后绝对不会松懈。哦，他是说他来靠腰是不是？那个，我先跟大家解释一下，我是第一个，全场第一个发现洪生汉很可疑的人。因为呢，我们昨天党团有交代，
就是我们大概在4点前散会的时候，希望我们在院内的委员可以进到议场里面，确认说我们是不是主席宣布散会。那宣布散会的时候呢，民进党有没有发动一些动作？因为如果有的话，我们也必须要有一些反制的措施，可能不管是在主席台的这个守护啊，或是等等的。所以我们在当天4点散会之前，我们有好几位委员就已经人在现场坐在那边等散会。那散会过之后呢，大家就是官员们就开始收收东西走了的时候，洪生汉委员就在这个时候突然走进了议场，然后呢，他就走向了那个官员席。可是他走向官员席的时候，是一种鬼鬼祟祟跟偷偷摸摸的情况，就他一直回头看我们还在不在，一直偷回头。然后我就跟洪孟楷在聊天，我就指着他说：“我觉得他很鬼祟，他想干嘛？”然后呢，洪孟楷你们也知道，孟楷是正人君子，不像我这个以小人之心这个度君子之腹。然后他就说没有啦，他可能是要找哪一个部长聊一聊。那那时候他手上是没有携带睡袋的，哦，可是我就说不对，我觉得他鬼鬼祟祟，因为他就是一直在偷看我们到底走了没有，他一直转头偷看我们，然后我就一直觉得他行迹诡异，但是也当下没有任何证据，因为他手上没有拿睡袋，所以我也不能说什么，就当作他去聊天。结果果不其所然呢，我们所有的委员都离开议场以后，所有哦不分党派的委员都离开议场以后，他还在里面。然后那时候才不晓得哪一个助理吧，才把睡袋给了他，然后他就先放在他的位置上面。之后总务组的人就发现，嘿，奇怪，不是已经散会了，不是所有委员都离开了，为什么还有一个委员在里面还带着睡袋？哦，所以呢才通知之后，然后就被请出场。然后他后来才一直讲说，他讲了两个谎。他第一个说他是要去拿他抽屉的东西，可是我们当时跟他在同一个议场的空间里面，至少有5到10分钟的时间，他完全没有去他的抽屉拿东西，他是等到我们都走了以后才做这件事的。那如果你真的只是要拿东西的话，为什么不是进去之后就直接往你的位置走就拿东西呢？为什么要鬼鬼祟祟一直偷看我们呢？所以这是第一个说不清楚的地方。第二个呢，他说他腰不舒服，所以他拿那个睡袋是要来这个靠腰的。可是问题是，我们很多委员的位置上，包含我们都有放一个靠枕，因为靠枕的话可能坐起来比较舒服。可是我没有办法想象，如果你的腰不舒服，放了一桶睡袋在那里，可以让你的腰更舒服。所以我们刚刚也到现场敞刊，我们到现场近距离的敞刊了他的这个睡袋摆放的位置，可以给大家看一下。等我一下，我们在现场敞刊，我没有碰到他的东西哦，但我有跟他的睡袋合照。好，这个大家可以看到他的睡袋就是摆在他的椅子上。我就请问大家，以洪生汉委员的身材之魁梧，他放了这一个睡袋在那里之后，那请问他还有多少可以坐的空间？几乎是就没位置了啊。好，所以呢，我们今天呢也会持续的来关心我们不同党派的好朋友是否有以这一个睡袋作为呢他靠腰的最佳工具。如果真的很有效的话，我们以后也考虑也要买。好，但是如果说其实他整天也没有用这个靠腰的话，那不就证明了他在靠腰吗？好，所以呢，我要告诉大家的是，这个很明显他就不是拿来靠背的，是拿来睡觉的嘛。所以我觉得呢，不要就是被抓到之后就硬凹，然后开始扯别人，这一点意思都没有。你当初4点左右我们都还在议场里面的时候，你鬼鬼祟祟的样子就已经被我盯上了，所以只能证明呢，女人的第六感是对的。还有什么问题吗？没了，没了，那我就闪了。